郭晶晶，左，嫁给霍启刚，婚姻虽然幸福，她也深知豪门深似海。翻摄自霍启刚微博，娱乐频道综合报道。36岁中国跳水皇后郭晶晶6年前嫁给香港霍英东家族之第三代长孙，香港青年联会主席，霍英东集团副总裁霍启刚，替霍家生下第四代嫡孙霍中熙。去年4月又产女，人生凑成好字，日前回娘家河北保定探望父母亲，被目击疑似突肚，又有了郭晶晶育有一对子女，人生已凑成一个好字。香港星岛日报，郭晶晶出了名孝顺，几天前带住老公霍启刚，儿子霍中熙回娘家探视父母，还抽空返回母校参观，当天一家三口和学生师长合照，非常亲民。香港东方日报惊爆，郭晶晶疑似小腹微凸，霍启刚也不吃牵住郭晶晶，被曝再度做人成功。再传好消息，当天郭晶晶又到保定低碳公园游览，被网友认出邀他合照，素颜的郭晶晶也开心合照，朴素打扮亲和力十足。